大家好，欢迎来到会生活频道。今天我们简单跟大家聊一下轮作种植。轮作简单来说，就是在同一块土地连续种植不同的农作物。在合理安排轮作的情况下，土壤健康程度会增加，它产生病虫害的几率会减小。同样，各种作物蔬菜的产量和质量也会相应的增加。以上就是轮作的好处。我们知道不同类型的植物，它们需要的养分不同，它们的根系渗透到土壤中的深浅程度也不同。所以举个例子，我们在种绿叶蔬菜的时候，和根茎类植物进行轮换种植，那么叶片植物比如生菜，往往需要的是氮肥，但是根比较浅，而块茎类的作物通常需要更多的磷钾肥，比如马铃薯、萝卜等等，而且需要很深厚的土壤才能生长。并且不同的植物果菜也喜欢在不同的酸碱度的土壤中生长。所以如果在一块土地合理的使用轮作种植法，连续几年种植不同的果菜，那么其产生的效果是可观的。在这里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个最经典的四年轮作法。首先第一年，在种植之前，通常会将土壤中加入一些石灰，使土壤的 pH 值酸度降低，然后种植一些云苔属类蔬菜和绿叶菜，比较典型的有生菜、菠菜、卷心菜、羽衣甘蓝、西兰花等等。由于第一年的土壤中具有充足的肥料和丰富的矿物质，所以可以使这些绿叶菜的细胞壁长得更健壮，吃起来口感更加的鲜脆。第二年，在这片地中仍存留少量的石灰，所以依旧可以种植一些豆类、葱类或者大蒜类的作物，土壤依旧可以满足它们生长的养分需求。接下来第三年，由于石灰已经很少，所以土壤的环境略偏酸性，这时候我们就要对它们种植一些茄属的植物，比如西葫芦、辣椒、茄子、番茄、各种瓜类等等。而接下来的第四年，当土中剩下最少的石灰，土壤偏酸性时，选择在该块土地种植根茎类作物，比如马铃薯、萝卜等植物，则是最佳的选择。之后，该块土地则完成了一个相对的四年循环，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不推荐在同一块土地中连续种植相同的植物。这样会对土壤的酸碱性、土壤中的养分、微量元素，甚至病虫害发生的概率都会产生一定的影响。所以今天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一个经典的四年轮作种植法，您了解到了吗？好了，今天的视频就跟您分享到这里，希望对您的种植有所帮助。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